最近爹爹不在家，有没有听娘亲的话呀？看着空空如也的饭菜，乔景文开始动手收拾起来，没有打扰他们的父子时光。我们有，娘亲，娘亲可威武了，哗哗哗两下就把外婆还有舅舅给打了一顿。那个经常欺负我们的乔有德，他都尿裤子了，太羞羞了。沈志书这孩子口直心快，把那天看到的全都说了出来，包括在重置他们之前乔景文和他们说明的也都道了出来。抱着孩子的沈渊听了内心震动，自家孩子不会撒谎，那就说明这事儿是真实发生过的。回头无声地看了明显瘦了一圈的女人，心里五味杂陈。就在她进深山打猎这段时间，每天都在担心家里那么多食物会不会让女人再一次搬回娘家，那样两个孩子在大冷天该怎么生活下去。要不是徐家兄弟每天的安慰，沈渊早就已经下山了。娘亲很厉害的，把地窖里的窖菜全都卖了，我和姐姐还有很多很多糖块吃呢。沈之书一五一十把所有的事情都交代清楚，十句话里有八句是在夸乔景文，这听在沈渊的耳朵里心里堵堵的，有点不舒服。哼，可以看得出来你小子长胖这么多，这段时间是不是没有好好的扎马步啊？沈渊破天荒的捏着沈之书的小胖脸，学着乔景文的动作拧了两下。